肉是餐桌上的重头戏，一顿饭如果没有肉，似乎就缺少了滋味和气氛。探索发现即将播出《家乡至味2024》第44集。肉作为饮食文化中不可或缺的一部分，常常与节日、庆典和团聚紧密相连。一顿饭如果没有肉，似乎就缺少了滋味和气氛。江苏徐州，滋滋冒油的烤肉筋让人口齿留香。广东广州，香辣蟹带来舌尖上的热辣与刺激。上海，感受鸡汁大白条和红烧肉带来的欢愉。在吉林延边，领略质朴豪放的节日盛宴。自古便是兵家必争之地的江苏省徐州市，饮食文化包容南北，有着当地专属的豪迈和纯粹。这里的人们可是吃肉的行家，无论在街头小店还是家庭聚会，只需一架烤炉，几把肉串，即可营造出徐州人无肉不欢的火热景象。345，345的人来吗？再烤个再上料。还有点论。对。郑伟伟，地道的徐州汉子，多年以前接过父亲的衣钵，踏入烧烤行当，自此演绎出独属于他的炉火人生。在中国的烧烤版图上，徐州的味道自成一格，特色自成一派。迥异于新疆的原汁原味，也不同于东北的百花齐放。徐州烧烤以重油重辣为卖点，追求的是大呼辣椒大呼油的酣畅淋漓。炉火炙烤，油脂碰撞，大麻大辣味厚香浓，一串一味，显露出独属街头的恣意快活。不同于其他烧烤店食材的种类繁杂，郑伟伟父子仅凭一样食材就能独步江湖，这便是烤肉筋。郑伟伟的父亲每天都会去集市采购当天所需的食材。今天我蒸的菜溜好了，好溜好了是吧？那行。新鲜牛肥筋由牛腿肉中剔出，富含胶原蛋白，口感脆韧，入口弹牙，是炙烤的绝佳原料。肉筋到手后，还需要一番繁琐的准备，才能迎来与食客的相逢。
与规模更大的烧烤店不同，老郑家备料以家庭成员为主，阵仗不大却极具生活气息。谈笑中就完成了切肉穿串，井井有条的工序中流露出几分温馨。烤肉筋的绝佳搭档则要由家族里心灵手巧的女性完成。烙馍被徐州人用来卷肉筋，在过去烙馍是当地人的一项基本技能。随着时代变迁，过往的风尚已渐行渐远，唯有手工技艺仍散发着温度。悉心调配好的面糊摊平烙制，要将面皮翻得准确、快速、平稳。翻面的时间以秒计算，一秒之差就可能产生好吃与否的天渊之别。几张案板前，众人合作，分工明确。不出几个小时，一张张温热的烙馍制备妥当，先前穿好的肉串也已准备完毕。傍晚五点，父子俩准时出摊，小郑负责烤串，老郑负责后勤。被烟火熏得黝黑的炉具是年代留下的注脚。肥瘦相间的肉串需要精准控制温度与火候，小火慢焙与大火猛烤要灵活运用。随着肉串在火炉上不停地翻转，肥肉爆炸出的油脂将瘦肉滋润得晶莹饱满，调味料则大道至简，新香的孜然、热辣的辣椒面直接撒上肉串，与油脂在高温下交融，所得俱是丰腴的气息。作为盛伟伟的绝活，肉筋烤得好坏决定着老饕们的胃口，关乎着自己的声誉。守着一方烤炉，他收获了无数拥趸。一口咬下，肥肉在口腔中伴随着唇齿的咀嚼不断瓦解，随之迸发出的油脂并无半点肥腻之感，香醇盈满口腔，鲜嫩弹牙又有嚼劲。单独食用以尽享风味，与烙馍组合则可收获脂肪与碳水相拥的酣畅。几串肉筋搭配青椒卷在烙馍之中，肉质的鲜美、油脂的浓郁以及调料的新香兼收并蓄。三五口下肚，香溢齿颊，这便是与徐州烧烤的浪漫邂逅。两代人的坚守，数十载的沉淀，让他们与烧烤的缘分越结越深，简单质朴的热爱也在代际之间流传。周末未到正午，郑伟伟家门前早已回响起了稚嫩的童声。露天的烤炉，嬉闹的孩童，既是随性的户外烧烤，也是热闹的亲子游戏。烤炉前，小小郑自告奋勇要为小伙伴们烤肉，举手投足间表现出与父亲如出一辙的专注与热爱。
与热烈豪放的烤肉筋不同，孩子们更偏爱精致的牛肉串和烤鸡翅。经过腌制的牛肉与鸡翅，浓郁滋味渗透其上。上火炙烤，伴随着油脂被唤醒的悦耳声音，香味随之飘散。好，去给他们送过去吧。好。好，注意点，别烫着啊。嗯。吃鸡翅了，吃鸡翅了，谁吃？我谁吃？我吃，真香。趁热入口，牛肉咬感十足，鸡翅油香四溢，聚会的气氛伴随回荡的香气与欢愉达到顶峰。对于肉的烹调，不同地域的人们有不同的理解。在精通调味的川厨手中，无论什么肉食都能蜕变为餐桌上的火辣菜肴，刺激着人们的味蕾。广东省台山市，清晨，黄少波和家人比往常起得更早一些。年岁已到尾声，捕捞工作日渐繁重，身前蟹塘一方，潜藏着全家人最重要的财富。撒网、脱网、起网，静谧的蟹塘转瞬便热火朝天。水塘内饲养的青蟹品质上佳，前来采购的客商早已守候在岸边。黄少波家的青蟹因为品质和卖相俱佳，向来抢手。人群中，一位老主顾如约而至。刘代伦扎根广州20余年，尽管乡音的痕迹已渐渐模糊，但一手川菜技艺依旧过硬。纵横羊城美食江湖多年，离不开对食材的精益求精。哇，那呢只蟹系咪最靓啊？最靓呢只啊！呢啲蟹都爆膏嘅喎，呢只差唔多啦。够肉，佢先系即系炒出嚟，佢先饱满啊嘛。呢只够蟹咯。哦，呢只蟹啊。嗯。这个也漂亮。一番细致挑选，这些新鲜到手的水产，将成为刘代伦宴请老友的心意之选。哇，这些水的话，马上升温很多了。作为川厨中的行家里手，川菜是他的绝活。一道香辣戏融合川菜味型和本土食材，凝结着他20余年的行厨心血。新鲜青蟹处理过后，便是刘代伦施展武艺的时刻。蟹块均匀裹上干淀粉锁水，为后续的油炸做足准备。油温至180摄氏度，黄瓜条与莲藕块先行入锅，蟹块紧随其后。热油中几番沉浮，食材快速熟化，宽油的烹饪法则在此刻体现得淋漓尽致。重新起锅，下入炸好的青蟹，再烹入秘制酱料，这是经由陈化的老豆瓣酱、辣椒、花検、豆豉等20多种香料慢火炒制而成的家乡味道，带来令人过瘾的麻辣味道。热辣滚烫之中翻炒片刻，出锅后以莲藕块和青瓜条垫底，一道兼具川香与粤味的香辣蟹就大功告成了。我们香辣蟹来了。哇，理解还啊，香辣蟹块之上裹满了酱汁，夹起一块送入口中，咀嚼时花椒的麻感与辣椒的火辣完美结合，
带来独特的味觉体验。碰个杯啊！啊，碰杯！来来来来来，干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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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精心制作的香辣蟹，浓缩着刘代伦的真情，也传递着热烈的友情。欢愉时光总是短暂，生活重归忙碌。广州，包容与开放是这座城市的底色。非常的野味，系啊，野味，系系系，同埋个皮咧都真系好脆啊，味道很入味，哦，很入味是吧？对对对。对于刘代伦来说，这里的美食潮流瞬息万变。准确洞悉食客的喜好，让川菜口味永葆鲜活尤为重要。大型农贸市场往来人声鼎沸，对于追求食材鲜活的厨人来说，这儿是绝佳去处。牛蛙是例行采买的关键食材，这个啊，这个就可以了。你看，它比较肥啊，那个腿了，特别那个腿上，它的肌肉就比较有弹性了。挑水嘛，啊，这太小了，不要。这个呢？想跑啊？这大姐很光滑的那个，这比较漂亮一点的，就这种啊。嗯，漂亮。入行近30年，刘代伦始终怀揣一颗学徒的心，每一位与他结缘的食客都是他最好的老师。香辣牛蛙是他的另一道拿手绝活，被食客们广为赞誉。牛蛙，川菜中的经典食材，以多种辅料腌制，迎接风味的升华，接着以芡粉上浆，油温升至180摄氏度后，下入蛙肉，至表皮金黄酥脆后，捞起控油备用。姜蒜爆香，再下入花椒粒和干辣椒，加入洋葱、香芹和10多种香料熬制而成的秘制香辣料。再下入炸好的蛙肉和莲藕条，大火翻炒均匀，确保每块蛙肉都吸满料汁，只消片刻即可出锅装盘，静待食客的品鉴。经过油炸的牛蛙外层微微酥脆，咬下去发出轻微的脆响，内里却依旧保持鲜嫩。鲜美的汁液瞬间在口中绽放，带来令人愉悦的味觉享受。独特的香辣调料让每一口都充满了浓烈的香气，辣味与麻感交织，令人欲罢不能，尽享肉食之欢。领略过川厨的雷厉风行和川菜的重麻重辣，
接下来让我们换个口味，感受一下江南水乡的肉食风味。安徽省宣城市，秋季的凉意随风在山林中弥漫，体型圆润的走地鸡穿梭其中，寻找着潜藏在草木间的小虫与野果。初冬来临前的时间，对于绝大多数生物而言，都是积蓄养分和脂肪的时节。此时的走地鸡体态肥美，肉质鲜嫩，滋味不可多得。而千里迢迢从上海回乡探亲的晚木生，自然不会放过这口美味。哦，全飞了，鸡给你抓到了，看一下，来，回家了，回家了，哎妈，我回来了，回来了，好吧。奔波半晌，回到家中，亲人的欢喜让旅途的疲惫消解了大半，闲聊片刻已近晌午。好，我等个鸡蛋啊。哎，对，好，那就帮你帮忙。嗯嗯，晚木生带回的走地鸡在此刻派上了用场。生长周期2到3年的母鸡，切成大小均匀的鸡块，煸炒出香，葱姜去腥提鲜，加入山泉水，大火烧开后，一同盛入砂锅，炭火腾腾，烘烤锅底。锅内温度随时间缓慢上升，鸡肉特有的鲜美气息逐渐溢散开来，无需其他佐料，只以少许精盐简单调味即可上桌。鸡汤好了，小阿姨该来吃饭了啊。油多，本身油脂感丰就比较丰富。经过长时间慢火熬煮，汤汁清透又不失鲜美，鸡肉久煮之下依旧细嫩，鲜香味充分释放。喝上一口汤，再吃上一块肉，清甜滑润，令人倍感温暖。给老爸加一个，是吧？发这边。短暂的闲暇过后，又是生活的匆匆忙碌。啊，这好好好好。但正是返回上海之前，还有一样食材占据着晚木生的心神。作为安徽省两山一湖中的一员，介于黄山与九华山之间的太平湖，水域辽阔，景色秀美，澄澈水面下徜徉着无数鱼群，而晚木生此行的目标正是其中一员。老板，我又来了，我又来了，收获不少吧？今年收获还可以。这鱼很多。银鳞闪烁，分量十足的白丝鱼，当地又称大白条，体型扁长，呈柳叶状。下颌突出上翘，肉质细嫩鲜美，经过人工培育饲养后，体长约70厘米，堪称分量十足。烹饪过后，足以作为主菜应对任何一场宴席。带上挑选过后的大白条，踏上返回上海的路，晚木生有了足够的底气，来面对即将到来的挑战。逐渐转凉的天气并未影响他热烈的心情，鸿门扎起，人声喧闹，密集轻快的鼓点指挥着舞狮的跃动。在中国人的传统里，一番热闹通常都以美味收尾。晚木生匆匆赶回后厨，
准备大显一番身手。重约3000克的大白条，处理干净后，刀面横利，自头至尾，剖成两半，手腕倾斜，刀刃与鱼身相接，轻巧滑动。鱼肉被处理成宽约3厘米的相连鱼块。加入盐、味精、鸡精、高度白酒等多种调味料，搅拌均匀后放入大白条，多种滋味随时间缓慢渗透进鱼肉当中，去腥提鲜，也为最后的成品添上一抹清雅滋味。2年以上的老鸡调制的鸡汤和晚木生的秘密武器鸡油，与大白条一同上笼蒸至15分钟，细白雾气升腾，鲜美气息随之散发开来。葱丝、红椒丝点缀鲜亮，淋上一勺热油，除却鸡汁大白条作为压桌大菜，晚木生的拿手好菜黑毛猪红烧肉也不可忽视。五花肉切成3厘米见方的肉块，起锅烧油，煸炒出香，加入葱姜继续翻炒，老抽上色，冰糖和麦芽糖，啤酒、花雕酒，文火炖煮，浓郁汤汁包裹住肥瘦适中的五花肉，纷繁滋味随时间逐渐凝聚，放入鹌鹑蛋，再大火收汁，最终汇聚成让人见之则喜的热烈美味。盛出装盘，浓郁滋味直白而坦荡，在白瓷盘盏中引人垂涎。鸡汁大白条，鱼肉紧实，呈蒜瓣状，滋味咸鲜，入口鲜美清雅。红烧肉色泽红亮，油润多汁，肥而不腻，香而不柴。两道大菜将餐桌的氛围推向高潮，也为晚木生忙碌多日的庆典完美收尾。人们对肉食的热爱并不仅仅源于口感的享受，在节日的餐桌上，丰盛的肉食更加象征着蒸蒸日上的生活。吉林省延边朝鲜族自治州坐落于中国东北边境线上，作为中国最大的朝鲜族聚集区，浓郁的朝鲜族风情与长白山的丰富物产一起，为这里的饮食文化烙上了独特的地域印记。山中秋意已浓，趁着午后阳光温暖，田彩金准备制作一批新的打糕。打糕是朝鲜族的美食符号之一，无论逢年过节或日常三餐，从不缺席。长白山清泉浇灌的糯米莹润洁白，糯性十足，浸泡一夜后在笼屉中蒸熟，接下来是一家人的默契配合，用木锤反复捶打，一边用手搅动糯米，直到米粒完全融合。
无数微小的气泡随着捶打融合到米糕中，朝鲜族打糕的独特口感由此而来，筋道弹韧但又轻盈爽滑，米香也更加鲜明悦口。안녕하십니까아오반가워아유반가워수고합니다예수고없어어려울지오늘이게저선적들이우리제일좋아하는찰떡예따고예빨리打一下아可以可以可以再看看看再看看예감사합니다예打米糕是个力气活，颇具成就感。感兴趣的朋友可以体验一下，米粒用特制的锤子反复敲打，逐渐由颗粒分明变得软糯粘稠，最终变成年糕状方可。잘떡이왔습니다아유맛있겠어요맛있게드세요아유정말색깔이좋네요延边肥沃的土地，纯净的山泉水，滋养了颗粒饱满、胶质率高、矿物质丰富的稻米，而当地人也没有辜负山水馈赠的食材。延边人的餐桌上，稻米被塑造成千百种姿态。牛肉汤饭、紫菜包饭、鱼皮包饭、米肠、米糕、米酒，花样繁多的美食小吃，来自延边人对食材无尽的耐心与想象力。每年的9月3日是延边朝鲜族自治州的周庆日，作为首府的延吉迎来一年中最热闹的时刻。美轮美奂的歌舞，持续3天的盛大活动，是展示当地文化的重要窗口。为了迎接即将到来的四方时刻，刘伟丝毫不敢松懈。延吉西市场是他寻觅美食的绝佳地点。不同于以早餐熟食为主的水上市场，西市场以生鲜干货见长。每天清晨，他都要为自己的烤肉店采购新鲜的食材。今天到的呗。哎呦，新不新鲜呢？新鲜。哎呀，这个肉今天好啊，做腊牛肉的这个给我多来一点嘛。延边黄牛，长白山水草哺育的两种牛，肉质细嫩，鲜美多汁，这是延边烤肉征服各地食客的制胜法宝。好的，拜拜。炙烤是一种伴随着人类文明产生的古老烹饪方法，发展至今依然拥有众多拥趸，而不同的地域文化、人文风俗等熏陶之下，风味迥异，百花齐放。在气候寒冷的长白山区，人们喜欢边吃边烤，围炉相聚的用餐方式。烤肉的热烈与香气伴随着人们度过冬季的漫漫长夜。在延吉街头，烧烤店、烤肉店可谓鳞次栉比。年轻的刘伟靠着一手精湛的烤肉技艺，在延吉竞争激烈的美食江湖里逐渐突破重围，脱颖而出。新鲜的牛肋条色泽鲜红，水分充盈，酸甜是延边烤肉的独特风味之一。本地特产的苹果梨与猕猴桃、洋葱、大蒜等果蔬榨成泥状，与青梅汁、糖浆混合，滋味极尽丰富的腌料，
需要对比例进行细致的把控，才能保证味道的和谐。五花牛腹肉切成薄片，淋上酸甜可口的酱汁，鲜嫩的牛里脊则加入延边辣椒酱，鲜红的色泽昭示着火辣的气质。在延边人看来，没有炭火烟熏的烤肉是没有灵魂的。吸满汁水的肉片接触到铁壁的同时，滋滋的响声就是幸福感的来源。肉片两面表皮逐渐变焦，内里依旧保持嫩滑，食客凭借经验控制火候，这种自食其力的感觉似乎让人多了一种成就感。几乎每个人都可以在延吉找到适合自己的休闲方式，而街头大大小小营业到清晨的啤酒屋是专属于这里的夜生活。口味热烈火爆的肥肠锅无疑是众人心目中与这个城市的迷人夜晚最为适配的味道。清洗干净的牛小肠入锅炖煮，下入葱姜段，充分去腥增香。炖至软烂后，捞出切成小段，在锅中炒出油脂，加入大蒜、辣酱，热辣香气瞬间占据上风。添上腌制的萝卜丝，将炒好的牛肠转移到铁板中，上桌后在炉上慢微加热，口感弹嫩，味道火辣，搭配冰凉沁爽的米酒，将一个平常不过的夜晚点缀得趣味盎然。无论是热闹非凡、豪放直接的延边美味，还是追求细节、精心烹饪的江南菜式，亦或是香料丰富、风味独特的川味菜肴，尽管每个人的口味千差万别，对肉食的热爱和追求始终如一。在每一口肉食中，我们不仅品尝到了美味，也感受到了生活的温度。对肉食的追求跨越了地域和文化的差异，共同传递出了人们对美好生活的向往和对食物的无限热爱。